这是我向广，自我介绍一下。这是我老婆。我会怎么样？我会情不自禁的吻上去。Hello， 优酷酷的聚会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小田，也是花轿喜事中的李玉湖。优酷酷的聚会的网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敖日鹏，也是齐天磊。跟新朋友聚餐，如何向大家介绍对方？自我介绍吧。大家好，你好，你好。这是我向广，自我介绍一下。这是我老婆。家里的事儿由谁做主？天磊的事情都是玉虎做主，因为我的事情也是玉虎。那自然是大事小事都要娘子做主。对对方有哪些昵称？天磊，天磊，相公，老婆。通讯录怎么备注的对方？娘子。觉得对方最像什么小动物？他像一只猫，他比较把事情藏在肚子，就是那种很神秘的小猫。你玉虎像什么小动物？像一个兔子，就活蹦乱跳。想象一下，跟对方对视八秒会怎么样？我觉得对视八秒，和李玉湖对视八秒，我会怎么样？我会情不自禁的吻上去。情人节一般都怎么过？我会带他去看电影，带他去外面玩，再给他买点好吃的。两个人属于先婚后爱，天磊有想给玉湖补一次求婚吗？我觉得可能给他补一个戒指吧。哦。求婚的话，天磊会怎么计划呢？如果要是补一个这个仪式的话，我会怎么计划呢？我会带他去浪漫的土耳其，去求，然后再去一趟巴黎和东京。Okay.